老犊子，搞点硬菜，开吃。等等，安全。哟，吃上了。我靠，你们！别跑，别跑，我是吃过来的。真香！你们吃，你们吃啊，我就看看。好了，要不你也吃点。那怎么好意思呢？洗澡做饭太难吃了。
干嘛？老婆，走了，走。小明，吃一下，骗到了。哇！吃饱了，走，回家。明天再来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开吃，嫂子还没来呢。嫂子来了，嫂子，不，来晚了，你们吃上了。来，小雨一个，我一个，小明。嗯。咦，你来，你给我，我给你做一个，吃吧。今天菜不错嘛，嫂子，你怎么天天来啊？来，走，小雨一个，我一个，小明一个，我一个，还有我一个，开吃。哎，我吃饱了，哎呀，天都黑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嫂子，明天早点来。哎，嫂子来了。呀，今天来晚了。嫂子，呀，今天菜不错嘛。天天带你们吃龙虾，你们也都吃腻了。今天给你们来个海参，补一补。赶紧坐，来，我给你做个好吃的。